大家好，我是可嘉妈妈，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每到冬天，喉咙又干又痒，试试这个汤，只需喝一口，立马就能缓解，气顺啦，喉咙也舒服啦，就连痰也少啦。被咳嗽折磨的清晨，我发现了这个神仙组合。上周连着几天的雾霾天气，我的喉咙像被砂纸磨过似的，每天不停地咳，咳得邻居都以为我家在装修呢。就在我对着蜂蜜水发愁的时候，楼上中医世家的张奶奶神秘兮兮地塞给我个玻璃罐，说了一句：试试这个吧。我家老头子的烟嗓子全靠他救回来的。谁能想到城市里面几块钱一包的桂皮，加上厨房很常见的一物，竟然让我咳了3个月的痰，3天就消停了，效果实在是太厉害了。今天呢，我必须要把这个黄金搭档分享给所有被换季咳嗽折磨的小伙伴们。肉桂加一物，老祖宗的智慧藏在一碗糖水里面。首先，我们来准备15克左右的肉桂。肉桂它是我们厨房里面的重要的香料，平时很多人炖肉或者是炖汤的时候都会放上一点肉桂，它不仅能够去腥，还能够增香。这个肉桂除了是我们厨房里面的香料以外，它在中医也是一味重要的中药材。中医用了2000多年的肺部清道夫，它那股暖烘烘的香甜味，就像给冻僵的手哈了一口气，瞬间从喉咙里面暖到胃里面。肉桂它的性是大热的，味辛肝归肾脾心肝肺经，主要的作用上寒温经通脉。对于风寒感冒或者是寒痰居在肺里面导致的咳嗽咳痰有一定的缓解作用。最重要的是，桂皮具有一定的化痰和止咳的作用。如果存在咳嗽咳痰又咳不出来这些不适的症状，我们就可以用它来煮水喝，它还能够活血通经络。桂皮性质是热的，味辛肝脾肾经，有一定的活血通经络的作用，也具有温通经脉的作用。如果是女性存在月经不调或者闭经痛经等不适的症状，也可以用它来进行煮水喝。桂皮它是属于热性的中药材，具有补火助阳的功效，但是我们一定要搭配比较温性的食物。所以接下来我们准备一个梨。大家都知道，梨是一种非常水分足的水果，香香甜甜，很清润，很多人都喜欢吃，对于止咳化痰也是有一定的作用。雪梨它是属于凉性的，搭配桂皮的话，刚好可以中和桂皮的热性，这样一来呢，让它们的效果直接就翻了倍。当然，雪梨不是让你直接吃冷的，如果是直接吃冰的或者是冷的雪梨，会导致咳嗽加重。用雪梨来煮水，具有一定的润肺和止咳、清热降火的作用，特别适合喉咙不舒服、又干又痒、咳嗽痰又多、肠胃还积累热气的人群去饮用。雪梨性凉味甘，煮水后能够缓解肺燥引起的干咳、无痰，或者是痰少、粘稠等症状。雪梨中的配痰体和鞣酸成分能够覆盖咽喉黏膜，减轻炎症的刺激，尤其是风寒、咳嗽，或者是痰多稀白等等。雪梨煮水还有助于清除体内的积热，改善口干舌燥、牙龈肿痛等上火的症状哦。注意，雪梨它是不需要去皮，清洗干净，将里面的芯核给它挖掉就可以了，然后切成小块。接下来呢，再来切3片生姜，
生姜搭配雪梨和肉桂一起煮水喝，对于缓解咳嗽、化痰都有一定的作用。生姜主要就是驱寒暖胃，生姜的性质比较温，含有姜纳素，能够促进血液循环，缓解风寒、感冒引起的咳嗽、鼻塞、流鼻涕等等，还具有一定的抗菌和消炎的作用。因为生姜中的挥发油对于呼吸道病菌有一定的驱赶作用。注意，生姜千万不要去皮，因为姜皮它是属于凉性的，而姜肉是热性的，这样可以中和。雪梨是凉性的，生姜是温性的，而桂皮是热性的，这三者搭配一起煮水，含有丰富的水分和维生素，可以缓解喉咙干痒、干燥等咳嗽的症状，还能稀释喉咙里面的痰液，使肺部的垃圾一一清除，润滑我们的呼吸道和促进痰液的排出。接着将3种食材全部一起放入锅中，这会儿呢，我们再来准备1小块的红糖。红糖、雪梨、生姜和桂皮一起煮水，具有一定的润肺止咳、驱寒暖身的作用。尤其是现在天气越来越冷，加入红糖对于身体有一定的滋补作用。雪梨性寒，可清肺、润肺；生姜性温，能驱寒、化痰。接下来呢，加入适量的清水，清水的量大约是2碗左右。然后盖上盖子，用大火煮开，再转小火煮上20分钟。在煮的过程中，就已经满屋飘着桂皮的香味啦。煮好之后呢，也不要着急，先关火，让它焖上5分钟，然后再来喝里面的汤水，直接倒入杯子里就可以喝啦。但需要大家注意，一定要喝热的，热的效果会翻倍，千万不要喝冷的。一口下去，你就会感觉特别的舒服，从喉咙到肺部到胃部都非常的暖。连续喝3天，你就会发现嗓子特别的清爽，之前那种黏黏的感觉、咳不出来的痰都已经消失得无影无踪了。这个方子非常的温和，但也要注意，有几种人是不适合喝的。第一种就是正在发烧的人，千万不要喝，因为桂皮像会给身体加柴火的。第二种就是糖尿病人，因为我们里面是加了红糖，如果是糖尿病人的话，喝了就会加重血糖的波动。第三种就是孕妇，孕妇的话桂皮就不适合喝。第4种就是正在上火牙疼的人，也不适合喝。好啦，今天的视频分享就到这里啦，希望能给您带来帮助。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点赞、关注、加分享，感谢您的支持，我们下期再见。